准备完毕，请您指示。中国人民解放军航天大队航天员翟志刚、航天员王亚军、航天员叶光富，出发。是，敬礼。非常圆满，航天员的这个各项指标也非常好，完成的各项操作也非常的顺利，也非常好，然后整个的火箭、飞船都非常的好，太顺利了，太棒了，完美。这次镜像对接任务的完成，把飞船的交会对接功能做到了一个全面的实施和验证。后续空间站运营阶段，载人飞船还有很多次这个飞行任务要跟空间站进行镜像对接，所以这是我们后面空间站运营必须要突破的一个技术。神舟12号，为了以继位我们中国太空家园联合1号轮胎。后续我们一定团结协作，精心操作，圆满完成各项任务，努力探索浩瀚宇宙。感谢大家对神舟13顺子的支持和关爱，我们一定不负厚望，经常和人民放心。北京明白，祝贺你们成功完成首次镜像交会对接，顺利进入空间站组合体，你们辛苦了！预祝在轨半年工作一切顺利。